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鹿啊。今天礼拜三，来看一下今天跑的怎么样啊？跑了多少流水？今天呢，一共跑了372块钱的一个流水，是跑了19单，在线呢是4个小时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单的质量怎么样啊？这就是今天的一个全部订单的质量了。优先拼车单、特惠快车单，最大的一单就是这一单了，51块钱，其他的都是比较中单吧。今天没有跑的一个大单。现在呢已经是晚上的11点半了都，我是今天早上的8点钟开始跑的，然后中午大概休息了2个小时时间，到现在已经跑了14个小时了，时间有点长啊，但是呢又不得不去努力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再会做跑弟弟，每天都是在超越自己，加油！